空调运行制冷就会有冷凝水，空调内机产生的冷凝水会流到自身里面的水盘里，通过主水管排出去。因为环境阴暗潮湿的原因，空调内机是一个最佳的霉菌养殖场。如果主水管堵塞，会通过内机的副水管排到内机外面的水盘上，副水管排水不畅的话，马达的风还会把冷凝水吹到出风箱里，出风箱然后就成了霉菌养殖场。水会从出风箱渗漏到阁楼上，出风箱时间久了，霉菌滋生多了，就会造成空调吹出异味，机身发霉，而渗出到阁楼上的冷凝水也会导致阁楼里霉菌滋生。这就是空调内机霉菌产生的过程。在多年维修空调的经验中总结，95%的空调存在霉菌情况，没有霉菌的5%的空调是新空调。新空调用久了也是会有霉菌，所以每年一次检测霉菌是每个家庭必备的。空调是一个房子的肺，保护好我们的肺，让我们的呼吸健康起来，是我们要正确认识起来的。我们提供空调系统免费检测服务，有健康意识的小伙伴赶紧预约起来吧。